人城中，国有征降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以路福兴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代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耳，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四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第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逆臣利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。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末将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义气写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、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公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逝，独忠一心。功成子细，八卦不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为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。念发言行，是切或戳。砥砺琢磨，四读八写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以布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祖敬纯诚，必有反应。潜心跪拜，执念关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雕字不生，磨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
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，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圆者积沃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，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，唯独无形，成就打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灾勿忽，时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镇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贵不分明。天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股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佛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等亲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祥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铸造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。
再扣3扣，4扣5扣，6扣7扣，8扣9扣，10扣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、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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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的，谢谢各位前贤同学导读到这里，谢谢。谢谢前贤慈悲啊，感恩护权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感恩各位领证、各位护领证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证、各位护领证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团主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再见。领证晚安，再见哦。再见，晚安，再见哦。